我讲的这个问题呢，就是包括我们读这本书啊，读这本书就是我们的这样一个教材，以及我们在读我们现有的，因为我看到有的学生呢、啊、借其他的书读了半天啊，包括我们这个考硕士生博士生的时候都把一些概念搞混了。就是为什么呢？就是说他把这个国别史的研究和西方马克思主义研究啊把它搞混了，搞混了。就是说我们国家最开始的时候，80年代的时候，就80年到90年代，就西方马克思主义是不是马克思主义哲学，在我们国内产生了一个很大的争论。因为我们知道，我们国家的马克思主义在这个接收的时候，19世纪20年代到30年代，在接收这个马克思主义的时候，我们国家主要是以苏联为主，我们也借鉴了西欧第二国界，比方说这个蔡和森也传播了这个拉法格的这样一个马克思主义哲学。那么这个也有包括其他的这个西方马克思卢森堡啊都传到这个中国来了，但是中国人最后选择的是苏俄的马克思主义，所以占主流的是接收了西欧这个苏联的马克思主义，然后苏联的马克思主义经过改造形成中国的这样一个马克思主义，以这个毛泽东思想为标志的，它是这样一个过程。那么对于这个西方马克思主义，就是科尔斯、卢卡奇以及法兰克学派这一派的马克思主义呢，我们可以说基本上就是没有接收，没有接收。那么没有接收的时候呢，就是说在这个没有接收基本上是不了解啊，不了解。而且这个苏联马克思主义也对他们也是持排挤的态度的。那么在这个不了解的情况下呢，所以我们国家在80年代引进这个西方马克思主义这个学派，包括他们的一些代表人物的思想的时候，就刚刚改革开放嘛，就围绕这个问题啊展开了很大的争论。就是说按照我们国家原来的这样一个传统马克思主义观，那就是说你西方马克思主义是非马克思主义，是异端学说。所以西方马克思原来是分到，就是说它在学科分类里面是分在西方哲学。这个我们武汉大学像张守正老师当时也是参加这个西方马克思主义的这样一个我们国家关于西方马克思论战的一个可以说是主帅吧啊，就是说也是在那儿。那江先生写的法兰克福学派，就是他们都是归到我们的这个西方哲学教研史的，是不在马克思主义哲学的，因为大家认为西方马克思主义它是马克思主义的异端，不能归到马克思主义里面来，所以它是作为一个这个西方哲学的这样一个流派传到这个中国来的。那么随着这样一个发展呢，到了90年代啊，就是面临着大量的这个西方马克思介绍的这样一个涌入，加上这个可以说对我们原有的马克思主义观呢、啊、是一个强大的这样一个冲击。那么由于这样一个冲击，人们不得不面对啊这个西方马克思主义，所以呢，但是呢这个争论呢、啊、又发生了很激烈，就是妨碍了我们对西方马克思主义理解，所以很多人呢就不争论了。就以一个国外马克思主义概念呢、啊，来代替西方马克思主义，来代替西方马克思主义，用国外马克思主义来代替西方马克思，好像是显得比较宽容了，使这个西方马克思主义呢，从西方哲学这样一个学科呢，转进了马克思主义，就转到了马克思主义哲学这个学科里面来了，成为马克思主义。所以现在你们看这个2005年教育部下达的一个学科分类的这个马克思主义一级学科下面是五个二级学科，那么五个二级学科里面有一个就是国外马克思主义。但是在90年代我们在讲国外马克思主义的时候啊，它作为一个国别史介绍，就是包括那个黄兰生老师主编的这个马克思主义哲学史的8卷本的第8卷，就是国外马克思主义卷，我也是这一卷的作者，而且参加了这个整卷的这样一个审稿会。他当时讲的时候，因为国内吧，就是说对于西方马克思主义还不可接收，所以他采取了一个泛化，就是在介绍的时候大部分是以这个苏联马克思主义，当时因为苏联马克思主义是在整个欧洲啊，可以说是在世界，包括对美国都产生了很大的影响，所以他的思想内部里面呢有一种派别，就是关于这个就是什么，就是苏联马克思主义的这样一个派别。同时呢也有西方马克思主义，他们之间也产生了内部的斗争。那么你在叙述这个这些国家的马克思主义哲学的时候，你就有一个选择，有一个哲学观的问题，你是叙述那个以苏联为主导线索的那一种马克思主义呢，还是以这个西方马克思主义为传统，为它的主导形态的马克思主义作为它的这样一个原创的哲学传统呢？这是两种不同的哲学观。就是说也就是说
你用国外马克思主义代替西方马克思主义，并没有解答西方马克思主义是不是马克思主义哲学。它在西方资本主义世界，在整个世界马克思主义哲学当中占据什么地位，你根本没有解决，根本没有解决。所以呢，实际上呢，这个问题啊，一直是一个没有解决的问题。所以你们去看这些书啊，你看他在介绍的时候，国外马克思第八卷介绍的时候，大量的介绍的什么，都是这个这个苏联影响下的这样一个唯物主义辩证法，就按这个哪些是唯物主义辩证法，然后反对唯物辩证法呢，就是西方马克思主义呢，它是作为一个异端介绍进来，就是它是作为一个被批判的对象进入哲学史，而不是作为西方世界马克思主义哲学的一个主流，这一个主流。所以这一个呢，就涉及到一个哲学观的问题。那么我们在讲这一个部分的时候，就是在讲马的史的时候，你们看这个书没有叙述辩证唯物主义和历史唯物主义，就把它作为一个西方占主流地位的，就是代表了西方资本主义世界的马克思主义哲学传统，不同于苏联哲学传统的这样一个思想派别来进行研究，来进行研究。所以你们可以翻一下这个目录啊，翻一下目录。我们这个目录里面呢是没有一个这个对国别史的研究，而是按照这个西方的整个发展的这样一个逻辑线索，他的思想的这样一个哪些代表人物，就是西方马克思把它看作是什么一个具有原创性的一个新的马克思主义哲学传统来进行研究的。所以它的主要的线索啊，主要线索是按传统来，而不是按国家来的，而不是按国家来的。这就涉及到一个马克思主义哲学观的问题，就是说马克思主义哲学的发展究竟是一元的还是多元的，就是它的这个世界马克思主义发展究竟是一元还是多元的。这个我们在这个上卷的你们可以翻开这个第一页序论的第一页啊，就讲就是说马克思主义哲学和其他的哲学一个不同，就是说它是什么，它的世界化是和民族化相结合的，讲的是一个多元化。你们可以把这个前面第一页翻开，前面第一页翻开。所以它是表达的一种啊研究的一种最根本的一个哲学观。你看这个序论里面第一页，我们说这个在世界哲学发展的历史长河中，我们已经有了许许多多不同形态的哲学史，有西方哲学史、中国哲学史、印度哲学史、俄国哲学史等等。马克思主义哲学史也是这许许多多哲学史中的一种，而且是最奇特的一种。与其他哲学史一样，马克思主义哲学内部也有不同传统之分，但是马克思主义传统的形成和发展又是与其他哲学传统的形成发展有着根本的区别。其他的哲学史的传统都发源于它的民族文化传统，是它们的民族文化的思想灵魂，所以这些哲学史内部的传统无论有多大的差别，在与民族文化相联系保持民族传统的思维方式上则是统一的。也就是说，这些哲学史无论如何都是从属于他们的民族的，即使这些哲学在不断地与其他民族发生碰撞与融合，产生世界影响的时候，也始终保持着自己的民族文化传统的风格。但是马克思主义哲学史就不同了，马克思主义哲学虽然发源于西方，但却在西方的全球化运动和无产阶级革命中找到了世界历史普遍性的基础，并通过国际共产主义运动传播到世界各个国家，与各个国家的民族文化和革命实践相结合，得到了新的发展。这样一来呢，就说这个它是一个世界的影响，而且呢，我们讲的这样一来，马克思主义哲学就成为世界各民族进步力量共同创造的思想财富，不仅具有世界性的影响，而且始终保持着世界历史的性质，即使它在与不同民族融合已经成为不同民族文化有机之部分之后，它也始终保持着世界历史性质，而且它是以其民族化的过程来丰富和深化它的世界历史性质的。这就强调什么？它的世界性，因为它抓住了普遍性，所以呢，它是以它各民族的这样一个特殊性，它的文化来表现出来的。强调世界马克思主义啊，既是一体的，但是呢，同时呢，它也是以它的民族化的这样一个过程
来表达它的普遍性，所以它是多元的，是多元的。所以这样我们研究西方马克思主义啊，研究西方资本主义的世界的马克思主义哲学，就要有一个态度，有一个马克思主义的普遍性和特殊性，特别也要强调啊，它是它的主流形态的马克思主义哲学的这样一个思想，这样一个思想。那么只有这样呢，我们才能够啊，才能够把握这个西方马克思主义。那如果这样说的话，那么我们就可以看出来，就可以有一个什么样的哲学观点呢？就是我们研究这个马克思主义哲学的时候啊，要有一个世界历史观，要有一个世界历史观。这个世界历史观什么呢？要了解把西方马克思主义哲学，不是说它对我中国有没有用。我们现在就说很多学生都很喜欢，青年一代学者啊，他更喜欢西方马克思主义哲学，而不喜欢你这个中国原来传统的马克思主义哲学，也就是你们上公共课的这样一个马克思主义哲学。为什么？因为我们西方马克思主义哲学揭示出的很多现象，是我们今天的这个市场社会啊已经出现了。所以人们在思考现实问题的时候，就要思考他们的这样一个思想，就是有了一个可借鉴的这样一个思想意义。所以大家，比方我们讲到这个消费社会啊，很多人说，哎呀，这个西方马克思主义这讲的东西不就讲了我们自己吗？他批判的不就是批判我们自己现实的生活吗？所以他觉得这个历史发展到一定阶段以后啊，他有一种相似性啊，他就可以有这个，这是一个啊，就是说觉得西方马克思对我们有用，我们可以借鉴这个思想，讲这个世界马克思主义相互影响，各种不同马克思主义相互影响，它是对的。但是另外一个，我们也不能从一个狭隘的这个实用主义的眼光啊来看这个西方马克思主义哲学，哪些对我有用的我就研究，哪些对我不用的我就不研究。而应该我说的有一个世界文化眼光是什么呢？我了解它本身是有意义的，我不能只看中国，我同时要看世界，我要看一看研究它的这样一个文化是怎么产生出来的，在可以看到整个世界发展的一个趋势和文化的一个多元化。所以你本身研究它就是有意义的，这个意义就在什么？我要了解，如果说我们要看世界的话，你就要看当今世界的文化有哪些多元化，有哪些多元化，它在什么地方啊有自己的一个表现，有自己的表现。所以我就觉得呢，就是说我们在研究西方马克思主义，他提出的这个概念呢、啊、他提出的这个概念给我们提供了哪些思考。为什么以三个概念来表达？我们要讲这三个概念，就是说它是一种传统，也就是说它肯定了一种这个多元化，肯定它自身就是一种文化，是一种文化，是值得我们需要了解的。但是我们要透过这个要了解这种文化的话，我们就要有一种什么？一种新的哲学观去接受它，有一种世界的这样一个文化观，世界的文化观。同时呢，也要有一个对世界马克思主义哲学发展的一个多元化的这样一个观点，这样一个多元化的观点，你才能够走进西方马克思主义。要是你始终把它作为一个批判对象，你就不能走进去，你就不了解它到底是一个什么思想。那么这是科尔斯的一个定义，我们了解这样一个他的这样一个思想。那么第二个呢，就是我们国家接收的很多的啊，就是佩里安德森的这样一个思想，佩里安德森的思想。就是佩里安德森呢给这个西方马克思主义啊，他写的这个西方马克思主义探讨这本书里面呢，专门探讨他的这个流派的这个一个源流啊，他是这个英国的这个马克思主义者，也是新左派的这个杂志的这样一个主编。他的定义他就说，西方马克思主义尽管存在种种内部分歧和对立，他说尽管存在啊种种分歧和对立，但是呢却仍然构成一种具有共同学术传统的理论，却仍然呢、啊、具有共同，就是构成了一种具有共同学术传统的理论。那么这一个就是什么呢？就是说一个呢，他强调这个西方马克思主义内部啊，作为它是一种什么共同的学术传统理论，共同学术传统，就是说他把它看作是什么？和东欧和东方的这个马克思主义是不同的这样一个传统。那么这样一个传统呢，他就说，但是这个传统本身内部是不统一的，是多元的，所以他就根据了，就是说
承认他们既不统一，但是又有共同的这样一个学术传统。那么根据这样一个学术传统，也就是说他们有一个共同的西方背景，西方背景。那么在这样一个传统的理解下呢，他就以这个西方马克思主义这个背景呢，这个整个的这个西方马克思主义为背景来理解他的这个分析他的这个来龙去脉，来龙去脉。所以他根据这样一个定义，根据这样一个定义，这个也就是说，为了呈现这个西方马克思主义哲学传统的一个特点，他就把马克思主义哲学，就是西方整个马克思主义哲学啊，整个西方流传下的马克思主义分为三个阶段，分为三个阶段。那么第一个阶段，他说第一个阶段，他就区分，他说这一个阶段的他的主要代表人物是拉布廖拉、梅林、考茨基、普列汉诺夫、普列汉诺夫。他认为他们的哲学特点，哲学特点呢，只是传播马克思、恩格斯的思想，缺乏创造，缺乏创造，就是他们只是在本国啊传播了马克思的思想，而缺乏创造，这是他们的这样一个特点，这样一个特点。第二个阶段的代表人物，他说第二个阶段的代表人物，他说一个呢，就是他的代表人物就是列宁、卢森堡、陀罗茨基、西法廷、鲍威尔，还包括这个布哈林，这是第二个。他认为他们的哲学特点，就是这一派的哲学特点呢，他说主要有两个，一个呢是具有理论的创造性，就这些人呢都是具有理论的创造性，这是第一个特点。所以他们主要呢是创造了马克思主义的帝国主义理论，也就是说这些人呢都是帝国主义理论的创造者，都是帝国主义，也就是帝国主义理论创造的一个时代的一个新的理论。另外一个呢，他们都具有国际性，他们都具有国际性，就说这一时期的马克思主义理论家是在国际范围内，在国际范围内啊开展马克思主义的理论辩论，开展马克思主义理论辩论，就是说他们的马克思主义理论呢具有强烈的国际性特征，具有强烈的国际性特征。这个我讲一下，我们在讲的时候是不是讲德国的传统的时候，把卢森堡、梅林、考茨基是作为同时代的德国人，是吧？他们的确是同时代的德国人。那么为什么他们把卢森堡呀、要从这个同时代的人里面把它拖出来，放作第二个阶段的这样一个思想家，就是包括这个西，就是只要是写这个西方马克思主义，就是写这个认为西方马克思主义哲学史带有这个哲学史研究的啊，包括这个克拉科夫斯基啊，还有这个其他的这个南斯拉夫的这样一些思想家，他们都有一个共同的观点，就认为什么？卢森堡啊，他是超越他那个时代的哲学家，他认为，他说他不是属于这个，就是说他的这样一个思想创造为什么会在当时引起那么多的反对，因为他的思想是超越了他们的，是超越他们，所以他是一个超越了他的时代的思想家，所以他会把他们从他里面出来，把他看作是第二个阶段的思想家，第二个阶段思想家，就是他在这个第二国际里面呢，是一些是最有创建性的，就是他的哲学思想啊，是最有热情、最有创建性、最具有批判性的这样一个思想家，这样思想家，所以就把它放到这样一个阶段，放阶段。那么在这个里面呢，包括这个西法廷呢，这个西法廷呢，我们知道啊，他讲这个到现在啊，讲马克思的这样一个极内理论，他的这个第二国际就是他提出来，就是说资本主义这个帝国主义啊是金融资本主义。后来列宁呢写这个帝国主义论的时候，受了他的思想的很多的影响，很多的影响。而他们呢，因为是对帝国主义理论的研究，对帝国主义理论，帝国主义理论它是什么？它是关于这个整个世界格局的一个基本观点，是吧？所以由于这样一个对帝国主义这个观点的这样一个思考，这样一个思考，所以呢，他们呢在考虑这个在这个论战当中啊，不是涉及到某一国家的问题，而是就整个世界历史发展的格局以及它的前景、帝国主义的本质展开论证。所以他说，这一时期的这样一些思想家，他们创造了帝国主义理论，也就是说，创造了一个马克思没有
这个马克思以没有帝国主义理论，而他们创造了这样一个帝国主义新时期的理论，所以它是有创造性的。那么同时呢，他们也是国际性的，也是国际性的，这样就形成了他们这个第二个阶段的这样一个特点。他说这样一个特点呢，就是到第三个阶段，这个第三个阶段的这样一个特点呢，就刚好了，就是讲的什么西方马克思主义，西方马克思主义。他说这个西方马克思主义和第二阶段的这样一个特点，这个国际性的马克思主义啊，它不同了，它是从国际性走向了民族性，从国际性走向了民族性。也就是说马克思主义哲学从东方向西方发展的一个象征，就是马克思主义哲学我们看到啊，原来是在西方的，是吧？西方为主要的，随着无产阶级革命、十月革命的胜利，那么转向了东方，就是以苏联为主，是吧？以苏联为主。那么西方马克思建立什么？标志着这个马克思主义啊，就是西方马克思形成的，是从东方向西方发展的一个特征，向西方发展一个特征。所以它经历了一个什么？由西方到东方，再由东方而西方的这样一个过程，这样一个过程。而西方马克思主义呢，就表达了马克思主义啊，从东方向西方的这样一个发展。而这样一个发展呢，就使它什么？不再是国际性的，退回到特殊性，也就是民族性这样一个特点来了。这样呢，到这个时候为止，他说直到这样一个时期，西方马克思主义啊，才获得了它自身，就是说获得了什么？它的一个确切的含义。直到这个时候，它才获得了一个确切含义。就是说这个含义是什么？它既是一个地理概念，同时也是一个政治概念。就是说作为一个地理概念呢，西方马克思主义指的是西欧发达国家的马克思主义，是指西欧这个地区啊发达的这个马克思主义，就是有一个地域性。那么作为政治概念，作为一个政治概念，西方马克思主义是指不同于苏俄马克思主义哲学，也不同于第二国籍的马克思主义哲学的另一种哲学传统，另一种马克思主义哲学传统。就是说这种哲学传统它既不同于苏联，也不同于第二国籍。不同于苏联呢，是指的不同于东方，不同于第二国际呢，是指不同于西方的前一阶段的马克思主义哲学，所以它是新的马克思主义哲学传统。所以通过这三个阶段区分，我们可以看到，虽然西方马克思主义它可以说它继承了这个对第二国际啊，它有继承性，从西方西欧来的，但是实际上呢，它还是表达了一种新的不同于第二国际理念的那样一种传统。所以在这个政治上啊，这种哲学它的一个根本特点是什么？不同于把苏俄的革命、十月革命呢、啊，当作无产阶级革命的统一模式，不认为这种模式啊是世界各个国家都唯一要遵循的，它不是一种统一模式。它要求根据西方发达工业社会的特点，探索无产阶级革命的独特道路，探索无产阶级革命的独特道路。那么这就和当时啊作为正统马克思主义代表的苏联马克思主义哲学呢产生了激烈的冲突，激烈的冲突。所以呢就被看作是马克思主义的异端，遭到了排斥，遭到了排斥。这种状况实际上一直到70年代末，随着这个世界性的社会主义改革运动的兴起，人们才逐渐改变了对西方马克思主义的这样一个评价，这样一个评价。那么70年代以后呢，我们看一看啊，70年代以后啊，这个人们对西方马克思主义哲学的这个态度的变化，为什么会发生变化呢？它是由两个原因造成的。一个呢是社会历史变化了，社会历史变化了，就说70年代以后呢，这个世界历史进入了一个和平发展时期。那么科学技术革命所带来的负面影响突出了文化批判的特点。就是你科学技术革命呢、啊、这个特别是这个第二次世界大战以后啊，就是高科技转为民用，那么使整个这个人们的世界啊
高科技转为民用，就是转为这个人们的日常生活，就进入日常生活，它给日常生活带来一个什么变化了？就是随着这个西方的这个城市化运动，人们的生活从一个以原来的以生产为主导的社会转向了一个消费社会，进入了一个消费社会。这个文化批判呢，这个文化的特征呢，因为这个文化产业的出现，随着文化成为产业以后，人们的生活节奏啊发生了一个变化，发生了变化。就是说很多的人们是什么，他所面对的世界啊，不是原来像这样我们一个在集体的场合下这个共同生活的一个世界，而什么很多都是依靠一个广告这样一个中介。我了解信息是靠什么呢？是靠广告。人们越来越受到这个广告的这样一个制约。那么同时呢，他的生活里面不仅仅是他的工作场所，而且他的消费场所也是他整个受资本控制的这样一个部分，所以他会有这个旅游业啊，就是各种各样的这样一个文化产业、消费产业的这样一个发展，电影、电视这样一个媒体的这样一个发展的左右了这样一个人们的生活，人们的生活。所以人们哪怕是你是开车，就是开汽车到你的工作单位去，那么这也是你生活当中一个很重要的部分。在以前这个工作当中是不计算这个部分的，但是现在呢也是这个部分。所以这个公路的这样一个发展，这个交通的这样一个开辟，所有的成为你这个整个社会生活的一部分。人们呢叫做城市化运动呢，什么就是什么叫城市化运动，就是教会你怎么去过城市人的生活，去过城市人生活，怎么去消费，告诉你怎么去消费。所以这样一种城市化运动呢，给整个社会带来一个很大的这样一个变化。所以科技革命的这样一个变化呢，就突出了什么，它的这样一个文化批判的特点。按照这个列菲菲尔说的啊，就是它使整个社会生活，原来你所谓宏观革命的话，它这个社会生活是一个立体的，经济基础决定上层建筑，它很明确的这样一个立体，以革命为中心的。那么现在什么全部把它变成了日常生活，变成了一个很平庸的生活，很平庸的生活。所以他说这个文化批判起什么特点呢，就要用一种非平庸的眼光去看待平庸生活。所以这就是他的文化批判呢所要提出的这样一个任务，面对的这样一个任务。所以在这样由于科学技术革命呢，整个社会呢越来越具有西方马克思主义所面对的这样一个社会特征。所以这个时候呢，人们转而吸取了西方马克思主义哲学的成果。我们国家呢，也就是在改革开放的时候，人们去吸收新思想来反思，就是说我们如果不按革命，就是说不以革命为理念的话，那么要解放生产力，要发展，就是说要发展现代化的话，我们的理念是什么？那么在这个时候啊，人们转向市场社会以后，我们需要什么样的理念？所以这个时候呢，人们就关注了这样一个西方马克思主义的这样一个传入，也就是为什么在从八十年代开始到90年代到20世纪啊，这个西方马克思主义可以说在我们国家的这个发展呢，越来越这个可以说是它的这个影响力就是越来越大，越来越大。这是一个原因啊。那么第二个原因呢，就是西方马克思主义本身呢有了很大的发展和变化，产生了世界性的影响。特别是在70年代以后，它的发展重心从欧洲移到了美国。那么在研究的领域上呢，越来越关注发展中国家的研究。这个西方马克思主义啊，就是说整个的它的研究，原来它是关注自己的这样一个研究。关注自己的研究，就是说关注这个发达国家，因为这个发达国家他认为是占整个世界的中心，它不在边缘，它不在边缘。但是随着整个这个世界历史的这样一个变化，这个殖民地的国家，这个它就有一个广泛的发展以后啊，它越来越关注这个发展中国家的这样一个问题，发展中国家的问题。所以这样呢，就是说它的这样一个发展呢，就是说，也就是说它自身啊。他的研究对象从关注自己的这样一个西欧的这样一个思想，这个文化，发展到关注这个世界以外的文化。那么他就，所以他就讲的中心和边缘这样一个思想的这样一个研究，包括他的依附理论，很多这样一些理论的提出，他无形当中他会对这个发展中国家产生影响。
那发展中国家在接收的时候，他既然提出了理论，那我是不是也要面对，也要来思考我自己的问题呢？包括这个很多很多的这样一个思想，包括这个生态思想啊，这样一些就实际上生态学的思想就是从他们的这样一个运动当中，绿色运动里面，新社会运动里面产生出来的。那么这样一些思想，就是说我们在接收的时候，他就因为他毕竟在这个主流这样一个位置上，就是说资本主义在。还是在这个整个国际上它占有主流，那么它的思想主流，那么它的马克思主义的思想呢，其实也对这个它所提出的问题，也对这个发展中国家的这个思想啊，也产生了这样一个影响。所以在领域上的这个拓宽呢，增强了它的这样一个影响力，同时在研究的规模上，在研究的规模上呢，它从职业革命家发展到大学教授。就是说职业革命家他是从事这个革命的啊，从事革命的这样，比方说葛兰西他就是一个职业革命家。那么到后来呢，到了这个70年代以后，他大量的就是实际上是从法兰克学派就开始，大量的都是一些大学的教授。那么这样呢，他就什么把这个革命性和学术性结合起来了，学术性结合起来就成为西方左派极进左派思想的这样一个传统。就是说他的这个理论性啊增强了，一种思想啊，一种思想你仅仅和运动相联系和实践相联系是不够的，你要使这个思想，就是说任何一种思想它有原创性，它能够产生持续的影响，就依靠它的理论性，它的理论越深刻，它产生的这个持续性的影响就越强。所以这样一个学术化的这样一个道路，学术化的这样一个发展呢，可以说呢，使这个西方的马克思主义啊，它的思想有了更大的这样一个传播力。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人们不得不承认西方马克思主义哲学，因为你有理论，别人才会承认你，如果你只有实践的话，别人是看不到你的思想内核，是没办法接收你的啊，接收你的。所以呢，可以这样说，西方马克思主义啊，是以它的学术性复兴了马克思主义哲学，成为整个20世纪啊马克思主义哲学当中最重要的哲学思潮。所以在这个时候呢，它的内容上啊也已经超出了西方马克思主义的范围，在政治上呢，人们也就不再排斥啊西方马克思主义，所以在使用的范畴上呢，它也会发生变化，发生变化。就说人们呢、啊，我们国家呢，比方说它要。就是说我要看到这个从这个欧洲到英美，那么这个西方马克思概念呢不断的在争论，不断的在争论的时候，他就会把它沿袭，就说国外马克思主义哲学。所以我们这门课就改成了当代国外马克思主义研究。但是在我们在改这个课的时候，我们要看到啊，就是说它有一个什么西方马克思主义的这样一个内部传统，尽管你是国外马克思主义，但是你为主的就是占为主导线所表现一种哲学传统的，应该还是称为西方马克思主义。要不然的话，你会把这个国外的这个包括这个苏联啊什么传过去的这样一个它的内部的斗争啊，这个支流和主流啊，把它倒过来了，把它倒过来了。所以我们在这个地方呢，还要讲一下，就是在这个概念的分析上啊，要把这个问题讲清楚。所以这样呢，从这个从这个概念的分析啊，从西方马克思主义到国外马克思主义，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这个整个当代国外马克思主义，它指的是什么呢？就是当代国外马克思主义啊，它是指二战以后在各国发展起来的马克思主义，主要是指欧洲和英美的马克思，就是欧洲大陆的和英美的这样一英美的马克思主义哲学。第二个呢，就是说它在这个哲学形态上，哲学形态上，它是和苏联的马克思主义有本质区别的，有一种本质的区别。它所继承的是什么？二战以前的，也就是20年代到30年代的西欧的西方马克思主义传统。所以你要是从哲学传统的这个源流上来讲呢，西方马，我们可以把整个这个资本主义世界的马克思主义啊，称为西方马克思主义，就表明它是不同于欧洲马克思主义，也就是说是发达工业社会的马克思主义，表示着这样一种传统，这样一种传统。这是我们讲的第一个，就是把这个概念呢讲清楚。